投入10块钱，然后拿出杯子，然后按下去，然后笑一个，耶！然后你看一下子就做好了哦，耶！好，再来一只，这是我的儿童节快乐，投10块，然后取出杯子，然后放上去，然后压就出来了，然后数到3，1、2、3，好了，谢谢，好棒棒哦，拜拜，不要，走，然后那餐厅呢？不是，从那边吧。从这边呐，那是出口嘞。你很少来新庄店。你很少来新庄店。